哇哇哇，右边五支防撞胶柱，左边大大个俗称神主牌的减速栏，给班单车友一条山路好吗？骤眼睇睇，短短大概30米的单车径，竟然有至少5个的减速栏。而家玩户外单车障碍赛咩？再嚟到元朗，单单一个神主牌已经霸占咗单车径阔度嘅3/5。减速栏嘅原意系为咗使用者嘅安全，但咁搞法会唔会本末倒置呢？之前用胶嗰啲咧，仲反而咧就比较安全啲啦，令到啲我哋本村嘅村民啊、老人家出入咧冇咁危险啦。但佢而家完全系冇咨询过我哋，话做就做，走去改整到呢条咁嘅铁栏。是相當之危險的，因為會令到那些老人家、細路仔，如果他真的一不小心執不到掣，他單車如果沒有掣的，真的要撞埋去，人都撞死的。其實運輸署在2010年承諾會在5年之內淘汰鋼製的神主牌，以具彈性的黃色防撞膠柱代替。之後署方又表示，為避免汽車駛入單車徑，會在單車徑的盡頭或者車路交匯處等等的地方保留全港30%，即是近600的神主牌。区议员批评署方出尔反尔，令单车径设计暗藏危机，随时变身死亡陷阱。近期一些单车径越来越多一些是用铁做，而且是占的位置相当大的一些的、叫做请人落车的栏。以前是神主牌，现在你是加强版的神主牌，大家揸单车的时间撞埋铁道就怕会造成一些受伤。在以往试过有 case 是撞埋这些铁牌道是撞死了的，是令到大家都很担忧那个单车径的安全问题。运输署发言人表示，在2014至2016年间，在单车径上共发生超过3000宗的交通意外。ONTV 东网电视新闻台报道。